花莲市公所今年暑假特别推出了骑来玩一下、骑铁马游程活动。23号的上午进行暑假最后梯次的骑乘旅游活动，参加了民众一早就在花莲火车站前集结，随后沿着北滨骑往七星潭，全程是25公里。市长魏家贤表示，今年暑假市公所带头策划示范，期盼未来能够有团队继续的承接游程，一起塑造花莲新的观光氛围。花莲市公所今年暑假推出了骑来玩一下、骑铁马游程活动，活动一推出就吸引了游客目光。23号上午进行最后梯次湛蓝海岸线骑乘旅游，一早市长魏家贤与参加的民众一早就在花莲火车站集结，在简单的热身操之后，大家就骑上单车往北滨公园方向出发。湛蓝海岸线全程25公里，沿着太平洋，沿途海景美不胜收。中午则在华东部落享用当地原住民的传统风味餐。市长魏家贤希望未来成为常态性的轻旅行，提供民众访花新选择。今年我们在花莲市公所的部分，也结合民间团体，还有民间的企业一起办起来玩一下。那希望在疫情过后，能够有不一样的一个旅游新体验产生，借由脚踏车点对点来了解花莲、爱上花莲、深度花莲，我觉得这是很棒的一个游程。那我们预计在未来有机会的话，把它行销到国外，让国外的观光客来到花莲，可以就近体验到花莲最美的地方。我们这次是示范，所以今天在最后一梯我也亲自来体验看看最长的路线有什么地方还需要再改善的。那么也欢迎所有的团体未来也可以来看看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营运跟经营模式，让花莲可以有更多好玩的地方出现。骑来玩一下、骑铁马游程三条山海路线，包括文化探索区、部落深呼吸以及湛蓝的海岸线。23号参加活动的外地游客说，希望明年还可以参加另外一条线路。对于可以用骑铁马的方式来认识花莲，感到相当新鲜而且有意义，纷纷觉得相当值得让更多外地爱好骑单车旅游的朋友知道。记者刘明胜花莲市采访报道。